如果说你在这个，其实它的做法也都差不多，只是因为不同软体嘛，哦，不同软体，所以它可能会有一些不一样。那原则上都是相同，大家有一个概念，就是我就是要这个形状这样子，好，所以不管你是用剪的也好，还是用这个组合的都没有关系。那现在上面不是会有这个吗？赶快看老片文，八点档，哎，这是。你知道会就是跟那有关，上面不是会有那种就是那个这样的东西？那上面你可以像这样，诶，这个东西我们曾经就做过，你做好了之后，然后可不可以用旋转的？有没有？我们不是做一个，然后 Ctrl 加 D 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一样的？好，一样的，那是不是就可以做出来？做出来之后，再把它怎么样，一个一个切开来。因为这个每一个都不一样嘛，好，但是这个我不是很清楚，呵呵，到底要用哪几个啊？你看一下完成图，大家就知道了。这是阳嘛，这是阴嘛，但是这个那个名字我就不是很清楚了，嘿，还没有去研究，嘿呀，啊，这样 OK 吗？所以你可以试看看哦，你在这边。你如果昨天那个没有存档也没关系，因为我不是有准备一个给你吗？你可以先把它打开，然后拉个参考线出来，因为还是要参考线，你比较知道说你的位置在哪里。好，你就大概拉一个参考线出来。那因为我们之前昨天已经都有把那个参考线的锁定都有拿掉嘛。如果说你没有的话，你可以调整。你如果要调整它，就记得这个要拿掉哈。好，那我现在就画一个。我就先暂时用矩形就好了，好，用矩形来画就好了。你就画一个，原则上如果说你要很准，还是要从中间开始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最好是按 Alt，好，按住 Alt 再来画，这里对不对？好，按住，往两边。那这个呢，里面要填色，外面不用。好，外面不用。那这样一个了，我可不可以用复制的？可以点到它。如果你不是很确定的话，那你就先按住那个什么 Alt，脱衣的时候按住 Alt，好，我就可以产生一个，对不对？那我距离要跟它一样的是 Ctrl 加 D，就是我们在这边昨天一直在用的这个，再次变形，它是不是又产生一个？这样就三个咯。可是我中间还要一个一直线，因为待会要来切的。好，就是说那个路径，我们要看要切到哪里，所以我再画一个，画这样，但是颜色稍微做不一样，因为你这样会比较清楚。说你到时候我用红的好了，好，到时候是不是要这样切？好，那好了之后，这个是不是要这样旋转或这样旋转？嘿，那所以我把它全部旋起来咯。然后到哪里？你要旋转的话，预设中心点是在正中间。那我们是不是有一个旋转工具？底下哈。那我上次在这边的话，跟各位修正一下，你就先按住 Alt，先按住 Alt，中间不是有一个那个旋转的中心点吗？你先按住它，往下拉，拉到我们的中心点是不是在这里？对不对？拉到这边，这样直接放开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转会比较好转。那请问你八卦八卦，那这样到底要几个哈？啊，你要几个？就真的八个，八角嘛，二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说你要转八个，那八个要360度，一个要几度？360除以8，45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好，所以。原则上就是你稍微计算一下，那我们就拷贝其他的，因为我做的比较短，所以这样 OK 吗？你先试看看，好不好？你现在要做的就是把那个切掉。哎，你看这边，假设我们在这边的话，第一个你要做的这个不用做嘛，对不对？最后一个要切掉，那所以我们来这边，回到这边来，第一个。我就拿掉这个，是不是要跟他们这三个要一起切掉？
那这个时候你要用的话，最好可以把你一个面板叫起来，叫路径管理员，哦，这样子的话比较方便。你看路径管理员，我们上次不是有用过用切的吗？好，用切的。你现在这一个，这三个是要被谁切？被这个切嘛？等一下哈，来，我画面先还给你一下哦。变的话，我现在先把这三个先把它群组起来一下，因为这样是一组嘛，你按右键就可以群组，对不对？这样群组好了，我们现在这个是要被它切，好，被它切，所以我先选三条的，再选这个，那么裁切是不是在这里？这样一切有没有就切断了？OK 吗？好，那么如果你是另外的，像在这边这里，是不是切两个，上面两个，那一样。往这边拉一下，切上面两个，我还是一样，你可以把这个拉上来啦，这是一个方法。那不然的话就怎么样？就先把这个先隐藏起来嘛。好，你可以先隐藏起来。你看，稍微看一下，我们现在选到的是谁？你要看有选到谁，是要看后面这个哦。哈，我现在选到的是这个，你可以先把它藏起来。这两个一组，对不对？哎，等一下，选太多，这两个，按右键群组。然后呢，选好了再选要剪人家的那一个，剪掉，剪完再打开，这就 OK 了。好，这样也可以，因为这样好处是反正都保留弹性嘛，哦，都保留弹性。那画面就还给你喽，你可以试看看哦。在这地方，那你把它设成白色的，这样也是很好的方式啊，因为这样就是剪掉啊。哦，抱歉，像这样有没有？假设我点到它，你把它设成白色。哎，这样也是剪掉啊。当然，如果就假设你是真正要印出来的话，可能就要注意，因为我们现在刚好背景是白色。那未来如果说你，对对，我换地方的话，就是换底色的话，你可能就要注意，因为这样看起来，哎，OK，就拿过去怎么多一条？好，所以平常看你，如果说你是要用就是像这样的方式是一种方法，那如果真正剪掉的话是。拿到别的地方是比较保险的，啊，比较保险啊，这个是可以做参考的。